大家好，这里是42号车库，我是莱因哈特烦恼，我身后的是特斯拉 sexy 家族，这四台车是特斯拉历史的书写者，也是特斯拉当今成就的缔造者，而今天的主角是特斯拉 Model Y。 Model Y 是特斯拉 sexy 家族的最后一块拼图，马斯克对于 Model Y 的销量预期是超越 Model S、X 以及 Model 3的销量总和，带领特斯拉冲击年销百万的目标。从表面上看， Model Y 是特斯拉最迎合消费者的一款车型，它更大、更全能、更实用。但如果你去深入了解 Model Y， 你会发现它是特斯拉挑战传统车辆工程的一款革命性产品。接下来就让我们进入开箱环节。现在我们哇，这个视野，我的天哪，比 Model 3还要好。就 Model 3的时候，你坐在这个位置，你的两个眼睛是能看到左右大灯的那个轮拱的，就是你能看到它拱起的，你是看不到它引擎盖的。但是现在我在 Model Y 上面，我什么都看不到，就整车的部分什么都看不到，我只能看到前挡风玻璃，然后前面就是马路，视野特别棒。但不得不说，这个空气压缩机的那个震动还是稍微有一点。我现在手放在扶手上啊，就那个空调的那空气压缩机，我是能够可以感知到的，虽然不大，但是还是能感受到吧。OK， 我们现在先把那个 service mode 切换成正常模式，然后接下来的东西我们待会儿再说。这次我们拿到 Model Y 和 Model 3 Performance 只有24个小时的体验时间，拍摄和测试都很紧张，
但这个过程中我也还是尽可能多的去体验并感受了这台车。这里我也和大家分享一下我对 Model Y 的动态驾驶评价。总的来说，它开起来的感觉可以形容为一个更高、更重、更软的 Model 3。Model Y 的方向盘阻尼比本就很重、打方向比较费劲的 Model 3更重。车辆的转向和悬挂部分的驾驶反馈比 Model 3的运动风格更偏向于居家。后胎和更长的悬挂行程让 Model Y 在过沟沟坎坎的时候不会像 Model 3那样垫得腰疼，缓冲感明显。不过舒服归舒服， Model Y 驶过波浪和拱形路面时，车身的纵向跟随性依然有 Model 3七成的功力，不会有第二下晃动，用优秀来形容毫不为过。动力部分，前感应后永磁双电机的 Model Y 油门反馈上延续了特斯拉一贯的线性以及零延迟表现，但是地板油状态最大动力的输出体感上反而没有 Model 3来的那么凶猛。驾驶体验上可以说 Model Y 延续了特斯拉历来的高机械素质水准表现。作为一台家用车，它比 Model 3开起来更均衡，虽然它不再那么容易激起你的驾驶欲望，但是对于运动性的适当妥协换来的是一家人更舒适的乘坐体验。而且别误解，它的舒适和温柔是相对于 Model 3的，横向对比之下， Model Y 依然是一台很有驾驶乐趣的 SUV。 在当天晚上，我们同事王松松和白龙也对 Model 3 Performance 与 Model Y 进行了性能测试。实测的0-100加速成绩， Model Y 为 5.1 秒， Model 3 Performance 为 3.8 秒。在性能测试之后，他们还对这两台车进行了连夜的冬季高速续航测试。Hello， 现在好像快一点了，我们准备去跑续航，这辆车充的已经差不多满了。我们先看一眼 Model Y 啊，是，看一下，492公里，81公里的新车。好，我们再看看三 P。真奇怪哦，三 P 竟然只有449公里，这俩车我记着 NEDC 应该差不多啊。对 ，NEDC 一个是605，一个都是基本已经满了，都是满的。一会儿我们空调22度，然后二档风，座椅加热，开到一档，然后开放完加热啊，不得不说有放完加热真的太爽了。这里需要简单说明一下，我们当天的测试温度是-4°C，低温的话空气密度会更大，而且电池的内阻也会更大，这对于电动车的续航来说其实是非常不利的。另外我们测试过程中基本上是顶着120的限速在跑，整个测试中我们的平均时速达到了 102.7， 所以这个成绩你可以将它视作一个电动车正常行驶的兜底成绩。啊，我们终于跑完了。哎，确实有点出乎意料，跑了306.8公里，还剩13公里，几乎全程是高速啊。来再看看这辆0公里啊，直接开干了。你那个，哎，真没想到三输了呀。哎呀，这怎么回事啊？结合前面的条件，这样的续航成绩其实是比较符合我们预期的。不过 NEDC 续航里程更高的 Model 3 Performance 竟然没有跑过 Model Y， 还是比较出乎我们意料的。另外这次两台车的空调在体感的制热效果上明显要好于老款的 Model 3，我们觉得这个差异很可能是因为热泵造成的。为了对比，我们也拿新老款 Model 3进行了实际的测试。现在我们这边在做的呢是一个关于空调功耗的测试，然后左边的这个呢是我们的进口长续航 Model 3，然后这台灰色的呢是我们的那个国产的 Model 3 Performance 版本，然后这一台是带热泵的版本。这两台车呢我们目前已经在这个0度的这个气候下面啊是已经静置了30分钟，然后两台车所有的窗户我们都是已经打开了来做这样子的一个恒温处理。待会儿我们会同时把这两台车的空调开到24度的5档风，然后来比较一下这两台车的空调的一个功耗情况。通过车辆的 OBD 数据呢，我们可以看到 Model 3P 在前半分钟的功率大概为2000瓦，过了这段时间之后它的功率又掉回到了1000瓦。空调开启之后它的暖风出来的很快，而且热感明显。进口版 Model 3前半分钟的功率大概为3000瓦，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它又掉回到了1.5千瓦，但问题是它的空调开启5分钟以后仍然没有多少热感。另外在我们的测试中车辆是静止不动的，是没有电机废热产生的，所以理论上来讲，当车辆正常行驶起来以后，新款的热泵空调跟老款的空调能耗上的差异是会更大的。从我们的实际体感来讲，设定在同样的温度下，热泵空调车型空调吹出来的风明显要比进口版 Model 3空调吹出来的风要更热一些，
不过这次我们大意了，没有带温度计。有机会去实际体验这两款新车的同学，可以带着温度计去实际测试一下。视频进行到这里， Model Y 相比 Model 3外在属性上的不同已经讲得差不多了，但如开头所说，特斯拉对于 Model Y 的销量预期是超越 Model S、X 和3的销量总和，因此它必须比 Model 3更加容易量产。而为了做到这一点， Model Y 的内在已然和 Model 3发生了巨大的变化。在 Model 3的基础上， Model Y 在结构上进行了非常多的集成化以及模块化的设计。比如说 Model 3轨箱盖板下的储物斗原来是由多个金属冲压件经过复杂的装配而成，如今这个部件在 Model Y 上已经由一个高强度的塑料桶进行了替代。车门部分， Model Y 也采用了易于装配的模块化设计，车门的金属主结构只有一个零部件。然而 Model Y 最让人觉得不可思议的还是它单体式的铝合金压铸后车身。特斯拉工程师将 Model 3上组成后车身的70个零部件在 Model Y 上集成为了两个单体零件，极大的简化了白车身的制造和装配过程。为此，特斯拉在 Model Y 的制造中还使用到了全球最大的压铸设备，而且因为市面上已有的铝合金配方均无法满足这一严苛制造工艺的要求，特斯拉还因此开发出了一种前所未有的铝合金配方。与 Model 3共用 76% 零部件的 Model Y 在制造上本可以照猫画虎，但 Model Y 却大改白车身的设计与制造工艺，并且加入了复杂的八向法热泵系统。并且这次的改款 Model 3对于中控扶手、双层玻璃以及后窗的排水槽设计都进行了优化处理，这完全有别于传统汽车制造业将优化累积到改款和换代再进行统一修改的做法。特斯拉正在将汽车行业的迭代速度拉到和电子产品一个水准，年年换新，而 Model Y 正是特斯拉在这一过程中迈出的重要一步。本期的节目到此结束，欢迎点赞转发还评论哦。有吃的吗？有吃的吗？哦，吃上了，吃上了！哎呦，哎呦，哎呦，哎呦！感谢，感谢，感谢！哎，哎，赶紧拍完吧！